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5月4日。今天看到海外的网站新头壳，应该是台湾的媒体啊，报道了这个中国长征火箭失控坠落中啊，坠落的地点呢在无法预测，很可怕啊。根据这篇文章的报道，说是中国这个大陆啊，4月29号从海南文昌航太发射场发射升空啊，搭载着太空站天河核心舱长征5号啊 B-12 运载火箭，重达21吨核心火箭段被发现失控，疯狂翻滚滚动翻转啊。这是负面消息啊，所以中共媒体你看今天我找了半天，人民日报新华社都没有啊。中共就是这样，只讲好的不讲坏的，发射成功的时候那是大肆吹捧啊，你看那媒体连篇累牍啊，大字标题啊，搞的是这个非常热闹，但只要有这种就是不利于他们的负面新闻，马上一片哑然的、啊、中共这种撒谎成性啊，这个遮着眼睛捂着耳朵啊，这个自欺欺人呢、啊、这种情况是什么，是常态啊。那么根据海外媒体报道呢，专家评估说失控这个火箭呢段可能在未来几天内数周内也重返大气层啊，而且目前无法预测可能的这个坠落地点啊，这个很危险。最糟糕的是啊，这个碎片呢，这个有可能啊，这个这残骸有可能坠入人烟稠密的住宅区啊，也多可怕。但现在无法预测啊，像一个怪兽一样，说失控的火箭长度约30米啊，宽度5米啊，美军把这个命名为什么呢？2020-035B，我们都不懂这个技术术语啊，完全是外行啊。根据失控监控资料说，目前呢，它以时速2.8万公里的速度，你想这个速度脱缰的野马了啊！在距离海平面1.07公里的高度绕行，根据日本业余天文观测家观测，发现这个火箭段出现的有规律的闪烁，就证明什么？他在那翻跟头哈、啊！就这个总公司现在什么都大跃进的，飞速发展，但是不注意质量。另外也不是不注意，可能是芯片出了问题了，人家不给他芯片。就完蛋了。你看那个，我看一个报道讲的华为以前的手机，你想那世界领先，现在怎么样了？完了吧，一点点就根本都没有办法产出了。什么原因？没有心脏，光有个外壳整的花花绿绿的，就像一个人一样，衣服穿挺好，一开口完了，一开口就是宽一地哈、啊，是不是？就是这个就晒书单，再就是扛麦子，你要腰扭了，也一看不行，这个内心不强大也不充实啊，所以这都是领导人什么样，这个下边什么样，做什么事儿啊？你想，你发展经济，首先踏踏实实把芯片搞好了是吧？半导体，你先把这些基础的搞好，别老想弯道超车偷人家了，人家一关门你完了，偷不着完了是吧，骗不着偷不着，哎呀和人家亮肌肉还要揍人家，结果完了。说专家分析啊，目前无法预测啊，这个2021-035B 在什么时候什么地点坠落地球，你看这不祸祸人了吧。根据运行轨道分析啊，届时这个火箭的碎片掉落的范围就很可怕，大家做好警惕。你看北至纽约呀，马德里和北京，南到智利、纽西兰、威灵顿，而且呢，恐怕会有碎片的坠落在住宅区呀、啊，这个确实是很恐怖啊！而且你想还到人美国去了，你到又掉到人家纽约怎么办嘛？你说吧，本来人家美国就想，就想这个追责索赔呀、啊，就想开战啊，揍我、啊，这找不到这个。证据啊，现在正在找证据啊，找这个新冠的证据。这个现在又来这么一个事儿，是吧？但愿他别掉的住宅区，不管哪个国家，就中国一样。但愿他能掉大海里边，就祸祸鱼啊，因为欺负鱼，鱼不会讲话，反正是。那说北至纽约，马德里啊，北京啊，
南至智利、纽西兰、威灵顿，目前说是每90分钟就绕地球一圈，这玩意儿真厉害啊！说根据模拟的这个轨迹啊，说是第一次最近接近台湾的时间是今晚23:44左右，因为这是台湾的媒体啊，头新闻嘛，他可能是这个精确的算出这个到台湾这个时间。叫新壳头啊，新头壳啊，他为什么起这么一个名字啊？这很有意思。那么是长征五号 B 运载火箭在2020年5月，他以前上一次就发生这个事儿了。第一节火箭进入地球轨道后，这个6天坠落地球了。说当时美军的观测呢，未完全遭大气层破坏摧毁的火箭残骸掉落西非附近的大西洋海域啊。这掉进去以后，估计这一下不知道砸死多少个鱼和这个海里的生物啊，这都不知道，对海是祸祸。其中有这个疑似残骸12米长的鲫鼠，击中了象牙海岸村庄啊！你看，还有这么一个这个先例啊。那么这说明什么？说明中国这个所谓的长征啊，这个火箭呢、啊，官媒在吹嘘，但是实际上。质量不能保证哈，这个我估计应该是芯片有了问题了。你等要真正发生战争的话，你想中共那些吹嘘那些现代化武器，包括航母啊，还有这个什么一些其他的军舰设施啊，你想哪一个不需要这个就芯片吧，对不对？人家美国老大哥一翻脸。给你搞一下就完了，是吧？尤其是美国有太空军，中国没有啊。你没有太空军，你能保证你那个什么卫星是不是啊？这个设施那个设施的安全嘛？人可能平常现在不动你，都了解完，到那时候一开战，你都成了聋子瞎子，你就发核武的也得靠芯片是吧？到时候你都根本什么信息都断了。都联系不上，伟大领袖也找不着了，藏到哪个地洞里也不出来，是吧？他首先给自己藏起来了。你看新冠来了，他不就是自己先藏起来了？小组长也不要了，立刻叫你干吧。陈胜元出发了啊！你就看这个，就中共这个，这个军队呀、啊，就控制在这个低能而狂妄的这个专制集权统治者手里啊，这个前景多么令人的这个啊，这个负面，多么悲观啊！这个长征五号就是一个典型的、这个、突出的这个代表啊，但愿他别落在这个人群稠密的地方，这个伤及这个普通的老百姓啊。那么今天呢，海外奇谈节目到此结束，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再见。